老师进到我们的简报第19页，那里有模拟器的一些那个界面的介绍。好，那我们最重要的就是您看到左手边这里，左手边这边，它的程式积木就在左手边这边，它每一个都等同是一个什么？都是一个目录，都是一个目录。那现在新版本的那个 Scratch 3.0， 它现在用的跟他们一样，就是用所谓的 Google 那个 Blackberry 的系统。好，我们之前 Scratch 2.0 是用那个另外一个的，那现在 3.0 之后它改版就改成用 Google 的 Blackberry。 好，所以它其实这个界面就 Blackberry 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以外呢，在右上角这边，右上角我们刚才用房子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房子是模拟器。那另外呢，在这边有一个叫做与互动的，等一下烧杯我们等一下会用到。那最后呢，它程式执行，老师有没有看到右上角像YouTube Play 的那个，那个就是程式的执行，所以您写完之后要执行程式，就按右上角那一个，好就可以的。好，那了解了基本概念，我们就要回到这边来。好，你看，从这边，在 Block 里面呢，上面这一块，前面三个是大家共通的，也就是 Block 也是一个 Open Source 的，好，积木式的一个程式撰写，所以上面这个是大家都一样的。下面以下的这一块呢，就是 Web 电脑自己专属的，它独立开发的。那首先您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开发版，我们在用 Web 电脑之前的时候呢，就是你要留一下你用的哪些硬体，我们硬体要先到位，积木要先进来。就好像我们电脑刚开机，您不是直接就进 Windows 对不对？它是不是先有主机板的资讯在那边跑，先测试那些硬体是不是 OK 了。那我们这边也是一样，好，我现在用了一个开发版，我就找开发版点一下，积木就在里面，好，积木就在里面。我们现在用第一个，有没有紫色的这一个？你把它按一下就可以拖出来了，按一下就可以拿出来。好，那拿出来之后呢？我们现在用的板子是哪一个？对，所以您的这个板子开发板这边要麻烦你选择 Smart， 好，要麻烦你选择 Smart 啊。第二个，我们现在是用模拟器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要告诉他，我现在用模拟器的，好，用模拟器的，就这个地方先设好。好，所以你进来的这是第一个，我板子就设好了。第二个，我们有一颗 LED 灯，好，我们有一颗 LED 灯，所以我就找左手边 LED 灯这个目录点一下，然后在上面这边紫色的这一个，就是先告诉他，因为我们 LED 灯是不是在02的角位，你插在哪一个插头哪一个角位要先跟他确认好，不然就牛头不对马嘴了。好，所以那个角位也要先设对，所以我一样把这个按着拉出来，但是要告诉他我接在02，这样子我的硬体就跟我的模拟器是一致的。好，现在有了，对不对？就可以控制它了，控制它 LED 要做什么。那 Webduino 的这个积木的写法呢，也就是说如果你是控制 LED 灯，全部积木都在 LED 灯这个目录里面，你就不会找错了。好，就不会找错。比如说我现在希望它闪烁，我就拿这个积木出来，按着拉出来，放开，写完了。写完之后不用烧录，我们讲的它要执行而已，你就按右上角这个执行一下，有没有发现这样就在亮了？好，你用 Arduino 是还要接电阻啊，对不对？哦，但是呢这边就比较简单，所以如果停止，你就按一下右上角这个停止就 OK 了。那第二个呢，如果您的程式有改变，比如说我刚刚是用 0.5 对不对，我现在要变快一点，我变 0.2， 那因为程式有改变，所以你必须把程式停止之后再执行一次，这样你才会看到它的正确结果。那老师这样有没有写程式？有，在哪里？在上面这边，您看上面这里，我们上面除了积木，左手右手边是不是有个 JavaScript， 所以你刚写的就是这些程式，其实跟 Scratch 事实上是一样的，哦，用积木来代替我们写程式，它可以先把主要架构做好，那你再回过头来，这就回来了，好，哦，就是再点一下积木，你就回到这个积木的界面。那您现在在这边看到的，都跟真实的是一模一样，所以如果您想要试看看能不能控制它的时候，等一下呢，您先把这个先断电一下。因为我们还有一颗 LED 灯没有接，对不对？你现在先把它插电的。我们一个原则哈，就不管你是用 Arduino 还是 Webduino 都一样，要插元件先断电，
因为有些元件你没有先断电插上去不见得 OK。 LED 灯是比较没什么问题啦，反正坏掉是两块而已哦，但是呢还是养成习惯就先断电，所以老师您先断电一下，然后呢您那个盒子里面挑一颗你喜欢的灯好不好，挑一颗你喜欢的灯。